嗨，大家好，我是居零 V 纠松团的乙杰。那很开心今天大家来参加居零 V 首次的线上黑客松。那我们现在开始要新手教学咯。今天是居零 V 第38次在家黑客松 ,Hack from Home Hack Song。那可能很多人是第一次参加居零 V 的活动，所以想要先简单的跟大家介绍一下什么是居零 V。那 G0V 对我而言，它比较像是一个场域。之所以称之为是场域，是因为参与者跟贡献者是自由来来去去的，没有像组织那样严谨的界限或架构。那在这样的场域下，会有很多独立运作的工作小组，像是纠松团、Intel， 然后也有一些个人或不同面向的专案，像是 Cofax、PL 机器人、B 台湾或蒙点，那都是独立运作的，也是有因为突发事件而出现的快闪专案，像是太阳花学运的那时候软硬体的架设，然后高雄气爆资料会诊，或是这次肺炎的口罩地图。G0V 除了线上的连结之外，实体的活动也是很重要的。大家见面啊，聊聊最近在做什么，然后边吃零食炸鸡边敲键盘，这才是 G0V 头脑风暴最强烈的时刻。那纠松团的话是会纠双月黑客松，然后基础松，然后其他专案会有自己的小松，像是 V 台湾的每一个礼拜三的小松，然后真的假的会纠编辑小聚。那另外像是旁边这个是每两年会举办一次的 G0V 三密双年会，那今年的年底也会有举办这样子。那每一场的实体聚会都是会让专案慢慢前进。那接下来跟大家介绍一下 G0V 纠松团。纠松团目前运作是六位志工跟两名职工组成。那职工就是负责专案的执行和规划。那每周会跟志工开会来确认目前执行的状况，然后讨论社群的大小事。目前纠松团比较主要会筹办的活动就是双月的黑客松，然后今年开始进行一个临时小学校的专案。然后过去呢，我们也举办了四届 G0V 公民科技创新奖助金，另外也有维持社群的基本运作，然后有一些协作的工具啊，或者是说软硬体设备的提供。那接下来想跟大家介绍一下大松的一天是怎么进行的。在新手介绍之后呢，9:40会开始三分钟的提案，大家可以从活动的共笔里面找到要提案看提案，那边会有今天的三分钟提案短讲跟成果报告的提案连结，然后你就可以知道接下来是谁会进行发表跟该专案的相关资讯啊，或者是说他们的投影片，这样子想参与的人就可以更容易理解专案在做什么。那10:40就是大家报名的时候，如果有写下三个关键字，我们就会把它轮播出来，让专案的坑主知道说可以找谁帮忙，然后来加入专案。那这次的报名也关系到后面分组讨论 hacking 的时候，就是视讯会议室它会有显示你的 keyword， 那如果有报名的话，你就是会显示你的 keyword， 所以还没报名的人可以趁等一下的空档再去报名。11:00的时候呢，会开始分组开工 hacking 的时间，那是一直持续到下午5:00的成果发表之前，所以中间的短讲时段虽然你也可以继续 hacking， 那你也可以开 YouTube 的频道听一下说这次的大松有什么有趣的短讲议题可以听听看。那在这一次的线上松，我们有重新启动了新手旅行团的活动，所以在11:30的时候呢， YouTube 的主频道就会进入每个专案的视讯会议，然后参与一小段的讨论，让不知道要去哪里的新手可以从主频道的视角来看一下专案的讨论。所以如果途中看到说我想要参加这个专案，那不要犹豫，直接进入专案的视讯会议室吧。另外还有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如果随时你想要离开这个专案，然后想去听听别的专案，换一间会议室也是没有问题的，因为坑主们都有坚强的心来面对参与者来来去去。那2:30就是转讲的时间，它是自由参加，那我们总共会有6组的发表者，那每组会有8分钟的时间，那发表者就可以跟大家说一下最近专案的状况，或是开源社群的大小事。那说个小秘密，就是有些专案他们想要跟大家说更多的细节，就会选在这个时段来发表，因为短讲有8分钟啊，比3分钟提案还多了5分钟。再来就是最后5:00的时候，我们会进行这次黑客松的成果报告。专案当天不一定就是会有很完整的架构或网站成品，但是我们会希望提案人或者是专案的参与者可以在这个时段分享一下今天讨论的结论，或者是说未来发展的方向，来帮今天的活动做一个总结。那这样子你可以说出下一次的 action item， 就是你的行动步骤，让专案不要只是嘴上说说而已。所以黑客松的一天大概是这样进行。
新手要做的 Mission One 就是加入 G0V 的 Slack。在 G0V 如果想要跟大家讨论，很重要一点就是要加入 Slack， 因为它就是其实它就是一个像 LINE 的通讯软体。那 Slack 呢，在 G0V 就是大家共通的通讯软体，所以有任何的想法都欢迎加入 Slack 跟大家分享。那前面有提到，就是等一下晚点开工的那个视讯会议，它是有绑 Slack 账号，所以需要大家先去注册跟报名。那这边有超详细的注册网址，所以你也可以在活动共笔上找到。那新加入的朋友就先等一下先去注册吧。那 Mission 2呢，就是找到共笔。共笔是什么呢？就是大家可能都有听过跟同学一起做同一堂课的笔记，在 G0V 的活动里面，大家也都会用同样一份文件来做编辑，然后或者是专案讨论。所以如果你找到共笔，你就得到了进入专案讨论的大门钥匙。通常最新一期的黑客松活动共笔，我们会更新在啾松团的首页，然后 G0V 的粉专也会有网址。那在啾松团的首页呢，你点击这个本期共笔的地方，就会找到这一次黑客松活动的相关资讯。那在共笔里面，你可以看到左边的卷轴往下拉，会有一个框起来，这边就是前面提到的三分钟提案短讲跟成果发表的提案登记表。然后另外这次也会有日本的朋友参加，就是跟我们一起同步黑客松，那他们的活动共笔这边也有，所以如果有想要在参与日本端讨论的朋友，就是参与方式可以参考他们的共笔。好，那点进共笔之后呢，你就可以看到很详细的专案简介跟连结，然后主要可以看一下专案的主题，然后他的共笔连结，或者是他在征的是什么样的人。那当然啊，更多的资讯就是打开那个专案的共笔，然后你就可以看见。那什么样的专案适合来黑客松提案呢？这就要说到 G0V 的理念。首先，在黑客松的成果是需要跟大家分享的，所以你需要开放授权。那坑主就是要想好我的专案要用什么方式开放，那开放程度到哪里，别人如果想要用的时候要遵守什么样的规范。那如果这些让你一头雾水没关系， G0V 的贡献者呢有开发一款 CC 授权小帮手，你可以搜寻这个名字，所以只要回答简单的问题就可以知道说，诶，那我的专案可能要怎么样标示。另外就是开口问，因为 G0V 的文化是乐于解答，不用担心问错问题。第二个是行动主义，想要做什么拿出来做就对了，写一个初步的构想，或是给大家看一下你画的框架，那不一定要到很完整的程度才能拿出来，因为在半成品上面加工也是 G0V 很常见的一种文化。最后一项是公民精神。G0V 是希望大家能更有公民意识，身为公民我们会希望可以创造更多的公共利益，让我们的社会变得更进步更好。所以简单说，只要你的专案有开放授权，也就是开源，然后开始做就赶快告诉大家，让大家加入帮忙，并且专案是对社会有益的，就欢迎你到 G0V 来提案。那如果你想要看看，诶，过去有哪些提案，一样可以在啾松网找到过往活动，然后看一下每一次黑客松活动的共笔，就可以找到不同的专案提案。接下来要介绍首次尝试的 Roni 客制化会议视讯会议室。那点这个网址呢，你就可以进入这一次就是分组讨论之后大家各自的视讯会议。那你可以看到就是诶每一个的那个提案都在上面了，然后旁边蓝色的那个字就是它有超连结，所以你点了之后就会进入该专案的视讯会议。那进去之后第一个画面呢就会是这个专案的一些介绍或者是共笔，他们的网站会放在这边。然后如果你想要切换画面，就可以按上面影音画面，就是可以看到大家的视讯镜头，然后聊天就有一些就是可以有那个聊天视窗。那再来就是麦克风啊、摄影机跟萤幕分享的开启跟关闭。好，那如果我们点选影音画面的话呢，就可以看到诶这边已经有影音了，然后右边呢是不同的，就会在这个会议室里面的成员列表，所以你就可以点选不同的人，然后去看他的影音画面。那如果我想要换一个专案的时候，你就从左上角就是那个 title 或者是 home 那边点回去，你就可以回到这个网址的首页，那再找到我们 G0V 第38次的在家黑客松的 lobby， 就可以回到一开始很多专案的这个页面。Mission 4就是交朋友之术。在 G0V 呢，很重要一个部分其实是交朋友，因为一开始你可能还不熟悉专案，但是只要你鼓起勇气说话或是打字传讯息，你就开启了交朋友跟参与专案的道路。那第一次参加黑客松要怎么交朋友呢？因为在一般的实体活动，我们是会放技能贴纸，让大家来选符合自己的贴纸贴在身上，这样子有相同的技能可能就可以作为话题的开端。
那在这一次的线上黑客松，是使用报名的时候所填选的三个关键字自我介绍，让彼此更了解。那页面上就是有 Slack ID 可以直接进行联系，但是我个人呢会建议是直接在公开频道提问，这样比较可以避免就是收不到回讯，因为可能大家很忙，然后而且大家也是比较喜欢在公开的 channel 讨论胜过私人的讯息，因为可能会就是有更其他你意想不到的人加入讨论。再来是施展有礼貌的乱入之术，怎么样可以既有礼貌又乱入不同专案呢？这边有几个问句可以给大家参考，像是诶，请问刚刚那个某某某的提案在哪里？诶，请问刚刚自我介绍，诶，就是有关键字的这个人，他是在哪个专案里面？或者是说，诶，我对于某个议题有兴趣，我想做什么，有人要一起吗？这样就是最简单或最有礼貌的提问方式，所以欢迎大家多多搭讪交朋友。那如果你真的不知道找谁询问，可以优先瞄准坑主或者是居灵力大使，在你可以直接进入视讯会议，或者在 Slack 上面直接 at 坑主。那线上黑客松是非常需要依赖协作跟沟通工具，所以才会一直提起 Slack， 因为那边真的是讯息沟通最及时的地方。那接下来是 Code of Conduct， 就是行为守则，这是很重要的社群守则，就是你在参与 G0V 相关活动，不管是实体或线上，我们都会需要参与者帮我们遵守这样的规则。那我们是不能容忍任何人对参与者以任何形式的骚扰，我们致力提供无骚扰的环境给每个参与者，所以当你被要求要停止骚扰行为的时候，请你立刻停止。伙伴是谦虚的，团队是欢乐的，做事是热血的，请大家一起维持这样的气氛。那讨论的时候请对事不对人，不要指责别人。另外最后一点是要传达给非新手或者是未来你不再是新手的时候，请记得新人一开始茫然的感受，请友善的回应新人提问，就不要叫他 RTFM 或者自己去看手册啊，自己去 Google， 这样子是会破坏社群良好的交流。Mission 5就是从帮忙记录开始。那今天如果进入了某一个专案的会议室，不知道做什么的时候呢，不要紧张。建议大家可以帮忙从记录开始，因为你可能一开始插不上嘴，或者是不知道脉络，但没关系，你就打开共笔帮忙记录。那如果专案还没有共笔，你就立刻帮他开一个共笔啊，这样子记录一下讨论的内容是最好的。那这个就是 HackMD， 在 G0V 的社群是有跟 HackMD 做合作，所以是有专门的网域是放 G0V 讨论的共笔，网址在画面上，然后也是需要注册跟登入，但它有很多登入方式可以选择。那登入之后，你如果需要编辑，你就可以点选图示左边的笔，或中间有一个双栏的图示。我是建议中间，因为这样子你左边打字，它右边就可以呈现，就可以立刻看到啊！不要担心它底很黑，很像看不懂的程式，其实它就跟你开 Google 线上文件一样，你在左边输入，右边就会跑出字来，就可以开始记录啦。那 Mission 6就是键盘参与之术，这次的线上在家黑客松应该可以让很多害羞的人不用说话就可以讨论，但如果你真的还是很害羞，然后事后想要继续参加讨论，在 G0V 有两个脸书相关的社团可以加入，一个是后勤中心，另外一个是闲聊哈拉区，只要跟社群有关都可以欢迎在这边讨论。另外就是 Slack， 虽然是英文的界面，但是你加入之后它就会把你送到人最多的 General 频道，现在里面有6400人左右，应该有更多。那它是 G0V 超大型聊天室，然后最近很夯的那个口罩药局口罩地图也是在这边，就是第一排摇滚区可以看到，所以欢迎大家多多加入。那最后就是最重要的新手之术，吃东西吃东西吃东西，只要认真的吃东西，然后跟大家聊天，就会有专案产生咯。因为这次是线上黑客松，所以我们是欢迎大家把今天吃的午餐，然后点心，或者是你开工的照片上传到这次活动的页面上，或者是你个人的 SNS 平台，然后加上 hashtag G0V Hack From Home 的标签，让我们可以找到。然后最后你就是没有人。到了最后一个 mission， G0V 很重要的一个 quote 就是不要问为什么没有人做这个，先承认你就是没有人，准备好就可以开始动手做。那接下来这一次也要感谢这些人，像是主持的是 G0V 救松团的 Ronnie、Isabel、哲伟、Bass 还有我，然后直播录影要感谢 T-Mon 跟 MacPaul， 电脑提供要感谢陈三一、哲伟跟 Ronnie， 然后另外也要感谢 V Taiwan 在事前帮我们做了非常多次的测试。最后如果你希望 G0V 的活动可以继续举办，也欢迎到救松网的首页去认养大松，这些捐款都会作为黑客松举办的活动支出跟社群基础建设的基金，感谢大家，祝大家今天 Happy Hacking。 那以上就是今天的新手教学。